嘴硬的韩国人一觉醒来，天又塌了，只因这个名叫小脑袋的美国人带着女友刚到韩国，就把韩国描述为美国殖民地，随后还在网上发布一条名为《美国殖民地之韩国》的视频，并且还在视频里把他们引以为傲的美食贬得一无是处。为了打脸那些网络上自吹韩国有多大的无知宵小，小脑袋计划从釜山乘坐韩国子弹头火车，一天穿越整个韩国，到达臭名昭著的韩朝边境。刚到釜山的小脑袋就听说韩国康商思密达的审美还不错，于是他计划在本地找个比较有名的纹身店，先做一个纹身，然后再去体验韩国人吹上天的美食。在街上向一个外卖小哥问路之后，小脑袋顺利的在一个破旧的角落里找到一家挺大的纹身店。经过一系列的操作，小脑袋在大腿上纹了个精致的纹身，看起来还是不错的。随后他们找到了一家烤肉店，准备吃一些烧烤的，然而谁能想到挂着烤肉招牌的店铺居然没有烧烤，只有一堆泡菜和蘑菇。而在点餐之后，小脑袋突然冒出一句日语，就把服务员给干破防了，直接对客人动起手来。감사합니다。小脑袋怎么也想不通，当年小日本怎么就拿不下这小小的韩国。在等待几分钟之后，他们的第一餐所谓的韩国美食也上桌了。看着一堆泡菜和一锅蘑菇，小脑袋大概是无言以对了。他只说了一句韩国菜系看起来比日本菜更健康之后就没了下文。而在结束用餐之后，小脑袋的女友毫不忌讳就直言，就这么一堆泡菜和蘑菇在日本菜系面前就是小弟弟。考虑到此行不是冲着美食来的，他们并没有多做计较，而是回到酒店收拾东西，准备乘坐火车穿越韩国。镜头一转，他们已经换了装备来到了火车站，原本打算去拍摄一下这子弹头火车的车头的，但他刚准备走到车头时，头上的警报声就哇哇作响，无奈他只能就此回头。而走进车厢里，不仅暗沉的灯光让人感到压抑，车厢里还散发出一股年代久远的怪味儿。不过总体而言还算干净，列车内该有的智能设备也都有。而在另一边的车厢连接处还有供给乘客旅途解闷的书籍，这一点还是不错的。不过小小的韩国列车没走几个钟就到终点站了，真的需要这样的服务吗？咱也不知道，咱也不敢问呢。毕竟这趟列车时速高达170公里每小时，乘客需要乘坐整整4个小时才能穿越整个韩国到达终点站。就这样，历经4个小时零15分钟，小脑袋就从釜山来到了首尔。相比于韩国，美国连高铁都没有，小脑袋觉得韩国的火车还是很方便的。放下行李之后，他们就随便乱逛一下，就发现了韩国的贫民窟。不是说韩国是发达国家吗？怎么还有这样的地方？来不及下去深入研究，早上只吃了几个蘑菇的他们，迫不及待的想要找点食物下肚。于是他们走进了附近一处美食街，这里看起来很是热闹，想必食物应该是挺美味的。不做多想，他们就坐到一家坐有几位本地土著的店面，点起了美食。刚刚坐下点完餐品，身后就来了一位推销产品的阿姨向他们推销产品，小脑袋赶紧摆手拒绝。而此时同桌的一位热心阿姨也提示小脑袋不能与穷人交好。随后所谓的美食也端上来了，小脑袋才吃第一口就起身对着几位土著表示感谢，韩国的食物很美味，不过他有事得先走了。No, was that bad? I'm sorry. 这波操作伤害性不高，可侮辱性极强。小脑袋本来也不想这么没有礼貌的，可韩国人的食物堪比印度美食，这个地方又无处可逃，没办法，他只能这么做了。离开了美食街，他们打车来到一处韩朝边境，理论上这里是一处美军非军事基地的，但这里的小店还在售卖一些与朝鲜历史相关的纸币。韩朝两兄弟反目成仇多年，小脑袋不知道这些钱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。出于好奇的美国人也花钱买了2张留着做个纪念。看着手中的纸币，小脑袋不自觉的就联想到了对面的将军，而随后他就感觉不妙。他说自己花钱买下这纸币，很有可能在变相资助80后，所以他们说话的声音不自觉的就变得很虚弱了。Did South Korea buy it from North Korea? Are we funding North Korea? We could potentially be funding North Korea right now.
之后他们也打开包装，对着纸币闻了起来。该说不说的，这可有一股红色的力量，你个美国人能闻出什么味道来？之后他们继续深入边境地区，第一次这么靠近朝鲜边境。小脑袋感到很是不安，因为对面80后一向将美国人视为敌人。数十分钟过去后，他们来到一处景观台，眼前就是80后的恩情区了。那片天地对全世界来说都是神秘的，由于天气原因，对面的天地可见度并不高，他们只能听韩国小姐姐的讲解。The soldiers, they are monitoring the North Korean people who try to defect, and they shoot them. 小姐姐说，楼下就有200万颗鱼雷，谁试图从这里经过，必死无疑。而从边境地区离开，小脑袋则表示，谁都知道这里处在一个尴尬的位置。原本两兄弟之所以会变成这个样子，是有着太多说不清道不明的因素。到此，他也带着复杂的心理结束了这段视频。